哎，好久不见，你猜猜今天我要干什么？不对，今天我来拆礼物。听说你给我解锁了一份礼物，是资生堂悦薇青春礼盒，我来看看里面有什么吧。里面有2瓶资生堂悦薇水乳，听说它还是治愈性的一个水乳哦。我们来看看它的功效吧。哇，它真的特别湿润，还一点都不油腻。哎，谢谢你给我送的这个礼物哦。你怎么知道我一个南方人在北方需要这个护肤品呢？我会以后好好保管着它，然后每天让它让我的皮肤时刻保持湿润。好了，今天的聊天就到这里了，你赶紧去吃饭，下期再继续聊，拜拜。